念到鲈鱼在养殖乏地，作威作福，船老板紧急来电，望即刻动身协助清理。最近鲈鱼真不错啊，发现几个好地方，探探，哎，去探探。钓着鱼了，鱼货一家一半，船费不收，你一半我一半。那我叫几个哥们儿一起呗，刚好都来了。那我就给你派2条船出，一条船肯定坐不下。咱们分2个船啊，没别的，别休息，努力搞。来，加油！鲈鱼的价格在25一斤左右，免船费探鱼，鱼货1人1半，这生意是什么原理？现在是早上5点多啊，看看能不能赶上一波好的鱼情，加油！这个饵呢，克重大一些。我第一个记住啊，很大呀！哇，流好大。这鱼，是中的吗？啊。大鲈鱼啊，上来了。来吧。好了。终于了！啊？为什么我们没有啊？你没有，那是你的技术问题。来了，大鲈鱼。此时你的点赞关系到一整天的收获。看到了吗？就那么 easy， 在你们面前给你们表演。又一条啊，路亚的口不好，引竹还是可以的。鲈鱼啊，不是大潮的情况下，都是贴底的。继续下，底下全是。哎，我操！哦，他肯定是来吃饵鱼的。那鲈鱼看着他不得吓死啊！你就说张总这生态怎么样吧？是不是好？拿上来吧！这一波鱼在7、8、11、2斤左右，按照每斤25的价格，一条鱼均价250。今天我觉得能赚1000块，此时我已浑身是劲。哇，他太沮丧了。让你甩头，像样的这种情况，他蹦出来洗鳃，直接竿插水里，把它摁在水里。哎，我操！这不是平路了啊，这是7星路。我们上岸盘鱼啊，王哥啊，给你看看我们钓了多少啊？钓多少？哎呦我去！哪里？8、10、13、14、15、17个对吧？18。我们那边还有7个呢。18加7，25，可以吧哥？可以。小200斤，对吧？对。